北上广播专访新竹市长林智坚不满论文遭莱茵抹黑，强势反击。委任律师6号上午11点以加重诽谤提告北市议员王宏威。加温的效果让他们决定要提早开打嘛，比起这个所谓的落跑市长来得严重许多。今天就已经委托律师会去提告了。林智坚为了救选情来告王宏威。这是政治动作。王宏威隔空呛虾，桃园市议员参选人林涛则是5号晚间在指控抄的还不止一篇竹科报告。林智坚痛批抹黑奥博，企图要透过这个论文的事件，政治的口水啦、抹黑啦或泼脏水哦，我想这不会是人民期待的。教育部已经有说了，还有大学都有说，4个月内。绝对可以真相大白。桃园不要论文小偷。从小鸡北检案铃到国民党立委党团记者会，绿营在地人士直言，毁林三部曲正在照剧本进行。加上地方赖群组疯传林智坚疑似介入电子游戏土方收贿 ，IP 政治操作太粗糙，非常离谱的哦。说，我利用职务涉入什么电玩啦。土方等等，这个 IP 位置都在国外了，所以显然这些人都是有备而来哦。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张善政民调落后，那目前其实从3%到6%。到将近10%。郑文灿分析，蓝营猛攻是因为林智坚选情稳定，面对绿营来势汹汹，国民党参选人张善政也将在确诊解隔之后，和议长邱义胜合体上演大团结。桃园关键一役，蓝绿对抗白热化。三立新闻葛子刚、魏文轩，台北新竹报道。